当然大家想听的歌我都不会唱。所以主办单还在说服我要唱那些歌。出道35年的唐娜，2021年4月17号要开唱啦！才新婚3年的她透露，其实超后悔接下这场演唱会的。其实本来还是觉得很懊恼，为什么接了这场演唱会？怎么会？大家好高兴哦！因为我是一个很害羞的人，我比较习惯在100-200个人的演唱的一个范围之内，我不太习惯看到很多人。在记者会上演唱经典歌曲《自由》，说害羞的唐娜姐还是超稳健的。我会在这个世界的尽头等你，虽然你不断从远方捎来消息，要我从今后就忘记你，让生命继续。答案是不会随光阴老去，爱是终。2017年，唐娜结束爱情长跑27年的发型师男友 Kevin 的恋情，和身家超过数十亿的犹太籍美籍富商陷入热恋。婚后，唐娜淡出演艺圈，她表示婚后除了当人妻，还多了一个秘书助理的角色。私下很少和老公说肉麻的话，也开玩笑说虽然是第一次结婚，但是跟老公都很理性沟通，没再吵架的。因为双亲相继过世，生活重心全都在老公身上。不过老公没有反对唐娜继续工作，记者会上她也透露她的人生哲学，笔记起来。我真的活得很自由，那所以我的人生，我其实就是很多人觉得，那唐娜你看起来是超有自信，其实我不是，我人生从小我就很清楚，我不要自卑，不要自傲，所以自信在我的生命是其实不太存在。只要让自己不要漏到自卑，然后不能超过到自傲，骄傲就不好。相当心灵鸡汤的一段话，但是他曾遭遇严重车祸，导致唐娜脊椎变形，内脏移位，身体多处骨折。虽然康复后，车祸也造成他小脑受损，留有后遗症，包括听力、说话都受影响。要开演唱会真的很吃力呀。这么久没有唱歌了啊，一定要好好的尽兴的唱给大家。要 follow 你啊！歌坛大姐大齐豫也特地到场，带来自家素食餐厅的萝卜糕来支持好友唐娜。唐娜因为自体免疫不好，容易有红斑性狼疮，所以很担心皮肤受光照。但为了一饱歌迷耳福，还是要出来开演唱会，带来隽永的经典歌曲，再来让耳朵怀孕一下啦！我会在这个世界的尽头等你，当生命一切都已变成了回忆，在多少夜里否定自己，还深爱着你，我只愿过得有意义。我会在这个世界的尽头等你，虽然你不断从远方捎来消息，要我从今后就忘记你，让生命继续。答案是不会随光阴老去，爱是种自由，我有爱你的自由。最有趣的幕后互动都在中天娱乐频道，打开 YouTube 搜寻中天娱乐频道，按赞订阅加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，精彩新闻不漏接。